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朝哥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蒸蛋最好吃的做法。这种做法家里面的小孩子特别的爱吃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做出来的蒸蛋特别的好吃，又特别的下饭。不管是家里有老人和小孩子的，特别喜欢这一道。按照这个方法做出来，比饭店里面做的还要香。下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我的制作方法吧。首先我们要准备4个正宗的母鸡蛋，往里面加入1勺食用盐，然后我们再倒满大量的清水。我们要用食用盐把鸡蛋给它清洗一下，因为这样清洗出来的鸡蛋上面的粑就能完全清洗干净，而且我们打鸡蛋的时候就不会有细菌了。主要是食盐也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能把鸡蛋清洗得非常的干净，所以我们下手多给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以后，把喷水捞出来放到大碗里面。接下来我们要准备一些小葱，直接把它切成葱花。葱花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大碟子，加入2勺的食用油，再加入2勺的生抽，然后我们用勺子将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，让生抽和食用油给它融合在一起。搅拌均匀，再加入1勺胡椒粉，再撒上一点葱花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倒入一点清水，再一次用勺子将它搅拌一下，把所有的调料搅拌化开。搅拌均匀，再把我们的鸡蛋一个一个的放到碟子里面，这样打出来的鸡蛋非常的漂亮，特别的好看，吃起来的味道也非常的十足。看一下打成像这样子就非常的漂亮了呀。我们要把锅里面的水烧开，然后把它放进去，水开后蒸个2到8分钟左右。趁这个时间我们要切点大蒜，给它切成蒜片，直接给它剁成蒜末。蒜末剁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1块去了皮的生姜，切成薄片，再改刀把它切成姜丝，最后我们把它切成姜末就可以了。姜末切好以后和蒜末放在一起，再准备把小葱直接把它切成葱花，葱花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1块瘦肉，给它切成薄片，再改刀把它切成肉丝，最后我们把它切成肉末就可以了。肉末切好以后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调个料汁，1小勺食用盐，再加入1勺老抽，再加入2勺的生抽，少量的鸡精，然后用勺子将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。提前调个料汁是为了炒菜节省时间。料汁像我这样搅拌均匀，我们先放一边。这个时候我们的鸡蛋差不多也蒸熟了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。然后取出来放到桌子上面，接着起锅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我们把肉末放到锅里，开大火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翻炒均匀，把肉末给它炒熟炒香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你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呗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然后再把姜蒜末放到锅里面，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
把肉末炒香了，我们再加入一点辣椒面，然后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这样炒出辣味。炒出辣味以后，再把调好的料汁淋入进来，快速的给它收一下汁。哇，真的是太美味了，看起来都非常的有食欲。把所有的料汁全部给它炒好以后，就差不多了。炒成像这样子，然后我们把它盛出来，直接淋到我们蒸好的鸡蛋里面。一道鲜香美味又好吃的蒸鸡蛋，我们就这样做好了。再撒上一点美丽的葱花，点缀一下颜色，真的是太完美了。吃起来的味道真的是非常的好。其实我们这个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的，只要您按照我这个视频来轻松的掌握，真的是非常的好吃。特别是我们家里面的小孩子特别爱吃这道菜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都喜欢这个做法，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家常美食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